哎呦，下雨了，我得赶紧回家。哎呦，路太滑，车翻了。哎呦，下雨了，赶紧回家。哎，这车怎么还翻了呀？哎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算了算了，我赶紧回家吧。滴滴，哎呦，这车怎么还翻了呀？算了，我还是不管它了，赶紧走吧。妈妈，你快看，这个车翻了，咱们把它扶起来吧。好呀，孩子。扶好了，谢谢你们救了我，真的是太感谢了。不客气，举手之劳而已。孩子，雨天路滑，在外跑车呀，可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别忘了，你的爸爸妈妈还等你平安回家呢。谢谢叔叔，我知道了，以后我一定不这样了。